大家不要紧张，我本身呢是一个汽车维修员，这个扳子呢是我用来上螺丝用的，很合理吧？是。正如我刚才所说，我身为一个汽车维修员，有个锤子在身边也很合逻辑。行了，你们球队的作风在业余界是很出名的，我完全明白。哦，那些只是虚名而已，就好像浮云一样。好了，总之小心点啊，大家握握手。随后，在阿星诧异的目光中，比赛正式开始。随着达叔一声哨响，六师弟率先拿球进攻。此时，对方球员上来防守，只见六师弟一套拙劣的假动作，晃得对方都懒得防守。眼见对方防守松懈，肥仔从顺势将球传给了三师兄，而三师兄也是卧龙凤雏，面对对方球员的防守，除了足球没动，浑身都在动。好球！而阿星不合时宜的夸奖，更是让三师兄飘了起来，表演得更加卖力。可对方球员根本就不为所动，见状三师兄也不再自讨没趣，趁机将球传给了阿星。阿星接球抬脚就要射门，可就在这关键时刻，对方突然窜出两人，一个踢他的腿，一个砸他的头，上下夹击将阿星掀翻在地。还没等阿星反应过来，又有几人以脚铲的姿势，四面八方朝着阿星袭来，将他围在中间就是一顿群殴。待灰尘慢慢散去后，阿星浑身是伤的躺在那里。此时远方有哀嚎声传来，阿星闻声望去，只见自己的师兄弟们无一幸免，都在被对方球员群殴。而三师兄被揍得最惨，不仅被老板用扳手敲晕，还被对方直接毁了老腰。阿星见状吓得急忙逃跑，可对方并没有打算放过他，围上来对着他就是一顿输出。阿星好不容易逃出了包围圈，躲到一个肥胖的球员身后，可当他掀开对方的头一看，此人竟是自己的六师弟，已经被打得口吐白沫晕了过去。这哪里是在踢球啊，这分明就是在群殴，吓得阿星都出现了幻觉，还以为自己是在战场上战斗。面对敌人的枪林弹雨，他拿起冲锋枪展开反击，还不忘随手丢出一个手榴弹。可就在他正呼叫支援的时候，达叔将他从美梦中叫醒。起来，快点起来！快点起来！阿星见状急忙站起身，向达叔控诉对方球员犯规。可面对这么明显的犯规行为，达叔不但没有叫停，还亮出红牌将阿星逐出赛局。你疯了！这是一个考验，如果他们连这一关都过不了，以后就不要再说踢球了。这不过是踢球，你以为打仗吗？真正的比赛就是打仗。事实也正如达叔所说，真正的比赛远比这要残酷。而此时大师兄已经受不了了，举起裤衩宣布自己要投降。投降了！我投降了！我投降了！你敢来找我比赛，现在还没进球你就想撤，这不是惹我发火吗？我不行了，我这腰就快断了，我求你可怜可怜我，让我去看医生啊！面对大师兄的求饶行为，眼镜男并没有可怜他，而是脱下了自己几个月没洗的内裤，对着大师兄侮辱了起来。你没尊严，我不想看见你，快点带上他，然后去看医生。而面对眼镜男的侮辱，大师兄也没有反抗，而是心甘情愿地将内裤戴在了头上。这一刻，他的自尊心彻底消失殆尽，被人疯狂地按在地上摩擦。而这种极致的被虐体验，也让大师兄看淡了生死，他的心中再无任何恐惧，找回了那个曾经的自己。大师兄回来了。你说什么？我感觉到全部都回来了。达叔闻声向一旁望去，只见热闹的球场突然变得静止，众师兄弟就像18罗汉一样，以一种刁钻的姿势站在球场。这明显不合常理的一幕，把所有人都看得目瞪口呆。牛顿来了都解释不清楚。眼镜男见状让手下动手，却被大师兄360度旋转躲过。另一名球员从背后搞偷袭，只见大师兄凌空飞起，然后用铁头功一头撞在了对方胸口，直接将对方撞晕过去。随后大师兄翻着跟头来到足球面前，将球踢到自己头上，然后用铁头功把球传给了二师兄。二师兄在接过球后，整个人也像开了挂一样，在地上玩起了托马斯回旋，不仅将来人全都击退，球还稳稳地落在自己身上。随后他将球踢给了六师弟，只见六师弟突然快速向前奔跑，随着速度不断加快，竟然凌空飞了起来。接着他用胸口接住足球，一个倒挂金钩将球踢给了三师兄。三师兄更是厉害，虎躯一震便将衣服撕碎，然后他使出绝招金钟罩铁布衫，面对众人攻击根本伤不到他分毫，就连最强杀气扳手都被三师兄给撞弯了。接着三师兄猛地用力将球传给了四师兄，而四师兄在接过球后被对方球员用球鞋攻击，只见四师兄施展鬼影擒拿手，瞬间便将所有球鞋都聚到一起，然后他一拳将球传给了阿星。紧接着便是阿星的表演时刻，随着阿星的一番蓄力过后，他一脚将包裹着球鞋的足球踢出，足球连带着球鞋向着对方球门袭去，不但将对方球员全部打倒，更是将足球钉在了对方球框上，吓得眼镜男落荒而逃。救命啊！全靠你，我们才有发挥的机会。欢迎各位师兄弟归位。谢谢你，